啊，说到大诗人陶渊明啊，流传最广的那就是他的那篇《桃花源记》啊。记得读小学那会儿呢，红宇呢就已经能够全篇背诵了。当时呢，对生活在桃花源里的人们那是相当的羡慕。可是这桃花源这地方到底在哪儿呢？哎，还真不好说。全国各地啊都有打着桃花源的名号啊，说自家是真迹，然后大力招揽游客的地儿啊，就连专家呢那也没法给出一个确切的说法。可有个人呢，却声称自己呢不但找到了真正的桃花源，甚至呢还意外地发现了桃花源里边尘封千年的秘密。那这个人到底是谁呢？桃花源里面又到底埋藏了什么样的秘密呢？哎，咱们呢还得从40年前开始说起。话说呢，1970几年那会儿啊，家在湖南常德花岩溪一带的人们呢，都忘不掉这么一个人。那是一个瘦瘦弱弱的小伙子。啊，总是喜欢一个人往这林子啊草丛里面钻，见着人他就躲，老爱低着头呢左看右看，往这角落里面一站呢就能念念有词，又翻又找老半天。这个奇怪的小伙子呀，他叫陈百世啊，本职工作呢是花岩溪林场的一位普通工人，私下里啊他却是一个资深的民俗爱好者。不过呢，就因为前面说的那些神经兮兮的举动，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呢，就连周围的邻居呢都不敢接近他，私底下呢都觉得他有点问题。可是对陈百世来说啊，这么做那也是逼不得已，因为他要找一样东西。明朝的快到中叶，张献忠啊围剿常德，这个明朝的兵部尚书杨嗣昌就在这里叫常德呢，出征呢，被这个张献忠杀死在这个战场。结果呢，他的两个鹅沉到花岩溪，被淹了3年多，在我们这里立下的有碑刻。虽说这个石碑呢还挺有些年头的，但是呢，陈百世的这个关注点呢可不在这上面，他最想要看到的其实呢是石碑上面的一段话。这可是他寻找桃花源真迹的关键证据。其实呢，那时候啊，关于真正的桃花源到底在哪儿，虽说还没有最后下定论，但是呢，不少专家通过考证呢，都认为啊，湖南常德桃源县境内的桃花源景区，那十有八九它就是陶渊明笔下桃花源的原型。当时呢，这消息呢在圈内啊，那很是轰动了一下。不过呢，陈百世呢却总觉得呀，有哪里不对劲儿。他把《桃花源记》呢来回背了好几遍，发现呢有个细节他怎么他也对不上。他元征武陵人不予为猎，远期行，这个远期行呢，那就不是一点，不是320米800米，就叫做远。我想呢，到现在的这个桃花源到这个沅江边上不到1公里了，就不能够叫做远期行。对于陈百世发现的这个小细节啊，很多人都觉得呀，他是钻了牛角尖了。你说嘛，这文人写东西都爱用些个修辞手法呀，那为了稍微夸张一下前往桃花源的路程，你说一句沿溪行，他也不算什么呀。可是呢，陈百世呢他却不这么看。他认为啊，古代大诗人写诗写文用词呢那都相当精准，他不可能会出现这种误差。这种情况呢，他只能说明一点，那就是桃源县里的桃花源并不是陶渊明当年笔下的那个世外桃源。可是真正的桃花源它到底在哪呢？哎，为了找到答案，陈百世呢一头就栽进了各种文献资料中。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还真让他在武陵县志上发现了这么一段文字。其中的有几句啊，他是这么写的：续桃花源记，仙池山沿溪水域3-4十里，临近水源，山顶有池，时时捕活。仙池山即桃花源也。哎，这仙池山在哪呢？哎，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，就在湖南常德花岩溪境内。当时老陈那叫一个兴奋呐！哎呦，这可是黑纸白字的，这个写清楚了，真正的桃花源原来就在这个桃源县隔壁自个儿的家乡。可是呢，等这兴奋劲儿过去了，陈百世呢，他又有一些这个犯愁。你说光凭这县志上的这么一段话，你就想把这桃花源从这个桃源县你搬到花岩溪，这分量好像还是不太足啊。那毕竟谁也不知道这县志上的记载它到底是真是假。
好在这段文字的这底部呢还写明了出处，啊，就在咱们前面说的那块石碑上面。据说呢这块石碑啊，早年间它就镶嵌在仙池山上的一座寺庙的外墙上，后来呢因为种种原因被人呢撬了下来，就散落到周边的村庄里面去了。不过呢对于陈百世来说呢这都是小事儿，只要这块石碑在，哎，他就一定能把它呢找出来。自打有了这个念头啊，陈百世除了工作那就是找石碑，基本上啊把这花岩溪境内的这个山林草地呢都走遍了，可是呢愣是没有啥头绪。那会儿啊桃源县的名头呢也已经打出去了，又有不少专家呢做包票啊，大部分人呢都已经认定这桃花源它就在桃源县。这会儿呢陈百世一个普通工人，充其量再加上一个民俗爱好者的身份，你想要推翻这个结论呢那实在是有点难。所以呢老陈呢他也不想把自己的发现呢张扬开来，他总是啊私下里面悄悄地寻找这个石碑的踪迹。结果呢这一来二去的，在别人眼里呢，哎，他就成了行踪诡秘的怪人。